看脸有什么用？说1万遍了，娶妻当娶贤。娘，我爹说你貌若无颜。你胡说！你娘美貌与智慧并存，贤德与娇美齐名。老子泥腿子出身，祖坟冒青烟才盼来长公主下嫁。咱拜同一个老祖宗，凭啥单在您娶妻时冒青烟？谁家祖坟还一直冒啊？老实跟京中贵女相看去。我不，祖宗偏心，错的不是我，错的是这个世界。那位是谁？面生得很。陛下钦点的榜远薛明朝。好，一个榜远，你们何故捧着他？他娘子原是苏家长女苏婉。我去，不早说！苏家家长女苏婉，未出阁时就是有名的才女孝女，上敬父母，下护姊妹，长得也是貌美无双。及笄那年苏家老太太病重，她床前侍病整整2年，后来为报父恩远嫁外地，人走了，美名却留在京城，经久不衰。这样的姑娘，谁不敬重3分？太傅家的灵儿小姐看上他了，他有意休妻重娶，攀这根高枝。林霜那泼辣做派，那苏家女3年无所出，犯了7出之罪，今日我必要休了她。薛兄，休妻怕是不妥，你让她一个女子怎么立足？再者，刚得榜远之位就休妻，让陛下怎么看你？改成和离吧，劝你一个大度的贤明。杜兄不愧是状元郎，想得周全，就按你说的办。不去看看热闹？看什么热闹？看无辜女子平白受辱，我还不如回侯府斗鸡。爹啊，咱家祖坟又冒青烟了，赶紧的，下聘走流程，我要娶贤妻。快，叫你妹妹来，一起去请示咱家的智力担当。今天去容易惹是非，万一有人觉得咱们落井下石，反惹苏家不快。夫君，你今天去偶遇苏学士，就说我寿辰将近，想求他一首情诗，请他吃酒也好，送他润笔也好，必须结为好友。包在我身上。月月，今日尚书府嫡女设宴，我知道你懒得应付，但为了你兄长的婚事，委屈你走一趟，在苏家女眷前露个脸。嫂嫂要紧，我去。娘，我呢？我干什么？唉，文不成武不就，只有这张脸还看得过去。罢了，你就在家沐浴焚香，一会儿我让人送珍珠粉来，给你敷一敷。我们来的够早了，居然连前10都没排上，这些人怕不是天不亮就蹲这儿了。侯爷，前面有状元郎杜承恩，皇上嫡子金泽宇、赵小将军，个个都是人中翘楚，咱家世子着实没什么优势啊。全是昨天酒桌上撺掇薛明朝和离的那帮家伙，快派人回府问夫人咋整。夫人说，请侯爷和小姐以探望好友的名义进苏府，从内部击破。你们这帮小人，昨天怎么就鬼迷心窍签了和离书？苏婉性子最是温顺，3年来薛家上下事事周全，我除了读书什么都不用操心。就算要娶林霜，跟苏婉说一声，让她当个平妻，她那么能忍，肯定也会点头。何至于闹到和离？苏大学士是最要脸的文官，家中若真出了个下堂妻，传出去有辱门风，苏家小妹马上及笄。为了小妹的婚事，苏家也会大事化小。苏婉最听爹娘的话，只要二老开口，她立马就会跟我回去。到时候林霜进门，薛府内务还是交给苏婉打理，我只要林霜红袖添香，多美的事儿！谁想到这些昨天还捧着我的人，今天全跑到苏家门口来递帖子说没了。你们这帮小人，我说怎么一个个撺掇我和离，原是打的这个主意。薛榜爷，分明是你自己嫌苏学士五品官职不够分量，盯上了正一品太傅的高门大户，怎么怪上咱们了？杜兄，你明明说我跟苏婉是云泥之别，如今已不相配，你怎么……话确实是我说的，但我说的云是苏姑娘。至于那3心2意、不仁不义的烂泥，薛榜冕，我跟你不是很熟，别叫这么亲近，我怕苏姑娘误会。和离书是你亲手写的，也是你当众逼苏姑娘签的。大丈夫一言既出，怎么转头就不认账了？昨天可是你自己嚷嚷的，苏姑娘3年无所出，就算休妻也休的。今天倒又来了，这脸皮你是当真不要了？苏婉，你何时跟这些人暗通诡曲？你给我出来说清楚！薛明朝，你嘴巴放干净点！你自己想攀高枝，却要把无辜女子踩进泥里。10年圣贤书，你都读到哪儿去了？说到底不过是个榜远，
文不及状元，貌不及探花，武不及小将，富不及皇商，从头到脚，你还有什么？苏姑娘遇人不淑，荒废3载光阴，她已经把这辈子要吃的苦都吃完了，一朝合离，脱离苦海，从今往后，她自当幸福美满，享荣华。你算什么人？我娘长公主，我爹定远侯，我妹京城第1美人，本世子不才，徒有个当今天子的亲娘舅。哼，就这。原是定远侯大驾光临，我家老爷特请您进府一叙。定远侯千金竟也来了，我家小姐自昨日归府便念叨着想去侯府拜访呢。哦，定远侯世子也在啊，那便一并进府吧。好耶！那珠子一晃一晃的，晃进我心里去了。苏姑娘，在下定远侯府世子江旭。世子，我是合离之身，论姿色不过蒲柳之姿，论年纪还比世子虚长3岁。嫁人3载一无所出，父亲也只是5品文官，家世比不得定远侯府。世子为何要登门求娶？叽里咕噜说啥呢？没怎么听懂，但这声音真好听。世子，既是真心求娶，我便实话实说。我爹说娶妻当娶贤，可没娶回家，谁知道贤不贤？但苏姑娘不一样，你在京中早有贤名，我娶你准没错。娘子的眼睛真好看，连那眼中倒映着的我都显得呆头呆脑的。世子倒是诚实。我文不成武不就，若再不成事，就只剩英俊潇洒这一个优点了。上门求娶，我想让苏姑娘多念我些好。世子真心求娶，我也与世子交个底。家中小妹快要及笄，我合离归家恐会误了小妹的婚事，这才愿意再嫁。世子不嫌弃我合离之身，我愿婚后恪守本分，孝顺公婆。只是若世子日后有了心仪之人，还望能放我归家，全2家颜面，一别两宽。叽里咕噜说啥呢？娘子的睫毛好长。世子可愿答应？愿意愿意。你若不信，我签生死状，做不到我自挂东南枝。倒也不用，世子回去准备吧，择个良日嫁娶就是。苏姑娘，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本世子一定做得到。可不是我吹，我皇帝舅舅打小疼我，去御前打个滚，别说诰命夫人的虚衔，给准岳父升个官都使得。大不了拉太子表兄一起打滚，那都是小时候一起玩大的交情，这点忙他不帮。苏婉不敢有所求，只要世子说到做到就好。不敢，这是怀疑我的实力。我费那么大心力跟薛明朝交好，捧着他，哄着他，美得他找不着北，最后居然便宜了你。每次组局都是老子花银子，你们动动嘴皮子，我可是真金白银砸进去的，就为了那美娇娘。那日我就不该喊你同去，让你这混不吝捷足先登。原来是你这混蛋坏了事。都出去吧。世子，这不合规矩，还没挑喜帕。怎么，你这儿的规矩比后宫还多？要不你去跟我舅母聊聊。原先只觉得娘子眼睛好看，清澈的像山间溪水，如今发现鼻子也好看，嘴唇也好看，我家娘子哪儿都好看。世子还没喝合卺酒。对，差点忘了。甜的，娘子你尝起来是甜的。世子休要胡说。好姐姐。世子，该去给公婆敬茶了。敬什么孝？本世子只要不闯祸，就是最大的孝了。再睡会儿。世子不可，心腹堂前敬茶，这是规矩，不可废。世子，快醒醒！醒了，醒了就好。世子，世子，在呢，在呢。我家娘子连生气都这么好看。儿媳起晚了，请婆母责罚。我原在宫里就是千娇百宠，嫁入定远侯府之后也没伺候过公婆，尚不知别处的规矩如何。在定远侯府不用晨昏定省，只要每逢初一19，一家人聚在一起用晚膳就是了。
婆母说的是，难不成是反话？原先的婆母就惯爱说反话，领悟错了便要被羞辱一套，还要挨罚。亏得双膝青紫，走路时因疼痛稍慢了些，又要被指着鼻子骂狐媚做派有辱门风。还没吃饭吧？一起用膳。世子夫人，这些是奴婢的活呀。府里这么多丫鬟小厮，哪里用得着你辛苦？你尝尝这个，我娘院里的厨子都是从宫里带出来的。你若喜欢，咱们以后常来蹭饭。都听世子爷的。这一声，美得我连碗都快拿不住了。不能笑，能在这个院里伺候的都是专业的，一般情况下不能笑。世子，甜的。世子若是无聊，便去后院斗鸡也好，茶馆听曲也好，暂归能找些乐子。我这边还要忙一阵，就不留世子了。新婚第2天，娘子就赶我去别处找乐子，整个京城没听说过谁家娘子这样的。好好对账入库，把账目理清楚。回头我请母亲身边的人过来查验，有一处差错，按奴大妻处置。定远侯府不留废。是世子，世子，这青天白日的，你当本世子是什么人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新婚第2日，你就赶我去别处找乐罪，怎么，倒像错处都在我身上？我只是怕入库对账太无聊，世子觉得无趣。院子里那些丫鬟婆婆是干什么使的？无聊的事让他们做就是了，不然侯府花这么多银子养奴仆，图什么？那是定远侯府出的银子，我一个外人。好啊，你个无情的女人！我无情？昨日礼也成了，口旨我也尝过了，今日你便说自己是外人，你无情，你冷漠，你无理取闹！快别说了，别说了！行，不让我说，那我用实际行动证明。再不提了，再也不提外人了，都听世子的。记住了，以后好好当本世子的内人。苏婉，你若识抬举，便把当初从我家拿走的东西老实还回来。既已和离，断没有将嫁妆留在夫家的道理。进了我薛家的门，自然都是我薛家的。你成婚3年无所出，我哥没休你，已经是看在两家情分上了。你可要点脸吧！你怎么打人？你应该庆幸本世子不打女人和孩子。清风，带他们去见京兆尹，当街辱骂皇亲国戚，一律处置。是。苏婉，你等着！娘子，回头让岳丈大人备些柳树、柚子叶，好好在府门前区区晦气。都听世子的。这在岳芳家门口，别勾我，等回去的。我没勾你。我与你父亲私交甚狠，便猜想贤婿人品不会太差，想来京城传闻也不可偏听偏闻。京城传闻也有真的，我妻婉婉便如传闻一般，蕙质兰心，贤良淑德，仙姿玉质，婉婉有意。好，好，好，贤婿，来，你且以月下梅为题，即兴赋诗一首，让老夫看看你的文采。人无完人，只要你对婉婉好就行。岳丈放心。贤婿，你我投缘，不如结拜。老爷，好。好像不太合适。婉婉先前其所托非人，如今得世子怜惜，是他的造化。岳母言重了，我三生有幸娶到这般贤妻，也是我的造化。今日岳丈对我十分满意，赞我贤婿。哦，岳母也对我十分满意，一见我就笑。哦，看来以后两家得多走动走动了。都听世子的。娘子，你又勾我！事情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从今日起，写一首诗方能尝一次口旨，写一篇策论才能
什么？这是规矩。面桃腮，粉扑香精，心跳加速，薄唇轻启，口干舌燥，杨柳细腰，更不得了。我突然想起跟赵小将军有约，晚上不用等我。世子爷新婚才几天就日日出来寻乐子，嗨，那苏家女不过如此嘛。就是，世子爷图个新鲜劲儿，腻了休了便是。我跟你说，春雨楼的翠娥姑娘那才是真橘色。世子爷潇洒多情，就该万花丛中过。老子要跟你们绝交！哼！世子爷，为啥呀？咱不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兄弟吗？怎么能说绝交就绝交呢？从小一起长大的兄弟，是吧？你们把本世子当薛明朝整了。她是我八抬大轿娶进门的妻，我比你们任何人都清楚她有多贤良淑德、温婉芳芳，天上少有，人间难求。薛明昭被你们哄得晕头转向，是他眼盲心瞎，本世子可不想。圣上下旨赐婚，这辈子我不可能跟他合离开，除非我死了。这帮孙子为了抢娘子，还真敢对本世子下狠手。等我查出来是谁干的，所谓世子，接好了。世子，我听说你遇上刺客了，伤到哪里了？不过是些许风霜。我一进院子就听见你在惨叫，夫妻一体，你别瞒我，到底伤成什么样了？娘子，快帮我瞧瞧。对，先解开腰带。然后呢？伤到哪里了？往下，对，再往下，对你靠近些。为父受伤了，今晚有劳娘子了。江轩，这回是真的疼了。娘子，为夫行动不便，今日恐怕也要多多辛劳娘子了。世子，您伤的是左手小指，昨日已接好骨，养3日即可痊愈，不影响行动。娘子，你何时学的变脸？坏清风，我要把你的月钱扣光！娘子，我错了，你别生气，我实在不是读书的料，写诗不行，策论更是一窍不通。我知道我文笔不过杜颖恩，武笔不过赵。不要再跟他们比了，你就是最好的。那日，他们在9楼鼓动薛明朝和离，我就在2楼牙尖，我听着他们将我贬得一无是处，唯有你没有参与其中。旁人拽你去看热闹，你说看什么热闹？看无辜女子平白受辱，无端遭弃，我还不如回侯府斗鸡。那时候我便知道你是特别的。次日那些人又来提亲，我只觉得屈辱。他们若对我有意，何故处处贬低我？这样糟践人的真心，我只觉得可怕。可是小妹快及笄了，我一个和离之身在家，会影响她的婚事，我只能再嫁。幸好你也在。你虽有纨绔之名，但胜在诚实。我一个2嫁之身，能入高门已是难得，更不敢奢求太多。你既图我贤妻之名，我自然要做贤妻之事，不能让你和公婆失望。劝学也是我的本分，我只盼世子安好，功成名就，让公婆欢喜。世子能理解吗？叽里咕噜说啥呢？娘子的嘴一张一合的好好看。世子，你能理解吗？能。娘子，先让为夫尝尝今日的口齿甜不甜？娘子，你可是嫌我文不成武不就？世子待我极好，我怎么会嫌弃世子？那娘子觉得为夫要做到什么地步才算功成名就？圣上是我亲舅舅，太子是我表兄，我娘是长公主，我爹是定远侯，我爹1没妾室2没同房，家中只有我和小妹，将来我承袭爵位，就是下一任定远侯。难道在娘子看来，当上定远侯还不算功成名就？俗话说得好，3岁看老我是改不了啦。不如咱们生孩你从小管教，重振定远侯府荣光，岂不妙哉？这好像也对，又好像哪里不太对。娘子别想那么多，咱们先抓紧生个儿子，再瞧瞧对不对？娘子就是想太多了。凭我家的荣宠，只要不造反不通敌，定远侯府的荣光就能护我一世逍遥。心想，爹，您多少是有点想不开了吧？臭小子，你反了，老子都不能反。圣上是你娘的亲弟弟，是我的亲小舅子，我要是反了，你娘不得大巴掌抽我？他手抽疼了怎么办？息怒，
姑就知道此事与定远侯府无关。父皇已查明，这一切都是北狄的阴谋。他们有意犯我大夏边境，又忌惮定远侯战神威名，便出此下计。先是派人暗杀世子，企图让侯爷承受丧子之痛，挫其锐气；暗杀魏祖，又联合奸细栽赃陷害，令侯爷身陷囹圄。满朝之中，唯独定远侯府蒙冤，因为要骗过敌人，必先骗过自己人。陛下信任微臣的忠心与人品。父皇说他相信侯爷怕姑母的大巴掌。表兄，我爹好像快碎了。传陛下口谕，定远侯听令：北夷狼子野心屡犯边疆，朝中暗流涌动，敌我难辨。朕命定远侯携世子，即日于狱中以服毒暴毙为名发丧，以获敌耳目。入夜后领3000铁骑轻装急进，日夜兼程奔赴边境，与守将会合，攻其不备。此一战关乎社稷安危，朕在京师静候佳音。钦此。微臣遵旨。姑父，一切已打点妥当，千万珍重。表兄，我若战死沙场也就罢了，可我若活着回来，我家娘子怪罪，你到时候得跟我一块跪着求她原谅。姑也要跪吗？要跪。侯爷与世子服毒暴毙的消息传回府中，顾夫人哭晕了去。死者为大，喜事当让丧事。薛榜眼，按规矩，咱们让一让。让？凭什么让？定远侯府通敌叛国，奸佞一窝，这种人的丧，还配让喜事让道？苏婉，你可曾后悔？不悔，不悔。苏婉，你这个……长公主殿下有令，凡有滋事者，一律严办。薛榜首，请。夫人一句不悔。当夜，敌军大败，侯爷下了军令，拔营追击。3个月后，兵临北狄王庭。世子迫使北狄王签订条约，世代称臣，年年朝贡，保边境100年无战事。没了江西，我看以后谁还能护着你？苏婉，你就是个寡妇命！夫人，有喜了！弃奴！世子又在入我梦中了。娘子，不是梦，为夫回来了。你骗我！你怎么可以骗我？一文不成，武不就，只有一片赤诚，你怎么可以骗我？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不好，往后再也不让你忧心了。我愿意签生死状，做不到我自挂东南枝。胡说八道！娘子，你愿意原谅我吗？仅此一次。太好了！别乱来，我怀了孩子。对不住，对不住。我原想着，你若是不原谅我，我就叫太子表兄跟我一块跪着求你。毕竟是他去狱中传的天子口谕。哼，你又胡说！堂堂太子殿下怎会来跪我？太子表兄，你回去吧，我娘子原谅我了，不用你跪了。那就好，姑去探望姑母，你们聊。还好不用跪。娘子，你何时学的变脸？江轩，丈夫的容貌就是妻子的荣耀，这话不假，娘子一定会来看我，一定。以后一定要把这一幕讲给儿女听，娶妻当娶贤啊。琪儿，别摔了，兰兰，到爹这儿来。听说他那2个孩子，嘘，嘿嘿嘿，2个都不是他的。当真？那俩孩子你们是没见过，
跟薛明超站一块儿，谁能看出是父子？林霜呢？什么态度？你猜怎么着？薛明昭闹着要休妻，林霜直接把人拎到街上，一巴掌扇过去。我生了2个，竟没一个是你的，没用的东西，老娘要修复。林霜这母老虎能装3年贤妻，倒也是个人才。可惜遇上了薛明昭，谁沾他谁倒霉。表兄，薛明昭那榜眼，这都3年了，还没捞到半个贤侄呢。孤听闻此人品行不端，吏部考核年年。哦，那真是可惜。表兄圣明。都是你！当初若不是你撺掇你哥娶那个母老虎，娘，明明是哥自己说要判高枝的。都是骗我的，他们全是骗我的。以后别让我再看见你们姓薛的。这几样东西跟太傅府报案丢失的首饰对得上啊。感动我的东西，好看，买。世子，你今天已经说了8个好看买了。那是因为娘子戴什么都好看。哎呀，娘子，我忘了给琪儿买笔墨，那地方我一进去就头晕。有劳娘子走一趟。好，你在这儿等我。小旭，你还我娘子！说过多少遍了，苏婉是我的娘子。世子别打了，夫人来了，夫人回来了。苏婉，他欺负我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哪里伤到？旧伤有没有疼？有，娘子，今晚可能又要辛苦你了。你看不出来吗？他是装的，他都是装的，他是绿茶呀！娘子，好吵啊，头好疼。走，咱们上车，我给世子揉揉。娘子，你看他趴在那儿的模样，像不像一条狗？别贫了，上车。女子当贤良淑德，娘便是如此，才遇上了你爹，夫妻恩爱，相敬如宾。即便只生了你们2个女儿，你爹也未曾纳妾。小姐若没有远嫁，哪里会受这种罪？娘，您不曾教过我，若遇人不淑，又该如何？妈妈，你怎么这么命苦？娘，不必为我难过，我只是走错了路，现在回家了。那日我问他为何求娶，他说我爹说娶妻当娶贤，可没娶回家，谁知道贤不贤？但你在京中早有贤名，我娶你准没错。我以为他同旁人一样，图的只是苏家女的贤名。她是我8抬大轿娶进门的妻，我比你们任何人都清楚她有多贤良淑德。想让我们分开，除非我死。他说的那么重，那么重的誓言，怎么敢乱说？无聊的事让他们做。我原以为自己寡淡无趣，留不住他，可他又每一日告诉我，我不用时刻端着贤良淑德，我可以被娇惯，可以发脾气，可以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2杯毒酒，将什么都断了。我当时想的是，等世子下葬之后，我便随他去。你信我，他们爷俩没死。什么？3个月。我告诉自己，再等3个月。若3个月后还没有消息，我便去奈何桥上寻他。他那么爱我，总不至于连3个月都不愿等我。可偏偏这时候你来了，孩子，你来的真不是时候。你爹那个怕吃苦的性子，他若不肯等我，可怎么办？娘子，不是梦，为夫回来了。那一刻，我觉得所有的苦都是值得的。那面帅旗足足有这么大，你爹我当时骑着白马，穿着银甲，整条街的人都疯了似的喊我的名字。你娘就在这时从9楼上扔了香囊，接住了。所以说啊，
娶妻当娶贤。也不知道是谁当初整夜的求我，一定要在他凯旋那日像话本子里写的那样，冲他丢一个香囊。我去找月月和小妹商量书4的事儿，晚上别等我用饭。看见没有，你们娘现在可忙了，比爹还忙。所以你们要记住，娶妻当娶贤，但更重要的是，要对那个贤妻好，像爹这样，一辈子。此后岁岁年年有他相伴，盛世长安，人间无憾。